三浦春马因初恋脸走红，穿西装帅演变装皇后惊艳，去世引网友怀念。日本知名男演员三浦春马于家中去世，他的生命永远定格在了三十岁这天。或许你不熟悉他的名字，但你可能看过他与日剧女神新垣结衣出演的虐恋电影《恋空》。十七岁的他饰演叛逆校草红树，电影前半部分他留着头白发，这种如今看来杀马特非主流发型难度系数很高，虽然显得人肤色偏黑，但好在颜能打，所以以当年的眼光看，他的造型不算踩雷。染回黑发后，颜值瞬间恢复，穿白衬衣与校服的他，曾是很多女孩心目中的校园初恋脸。凭借这部电影，他在日本乃至全亚洲爆红。其实因相貌出众，他很早就进入娱乐圈历练，七岁就在电视剧中出道，从小就是瓜子脸，有双大大的眼睛，五官清秀，两人共同演绎 LV 秋冬款服饰。三浦春马随意的穿着白衬衣，卡其色风衣故意松垮的套在身上，表情搞怪，展现慵懒有时尚的氛围。